们家是否有发生过要吃饭了，冷冻食材还没有退冰完成，无法开始烹煮？我们今天要介绍一个好用又简单的解冻方式——恒温动力水流解冻法，来帮大家解决这个问题。我们使用这个水箱，里面安装5瓦的盛水马达，在这个位置有一个冰箱固定架，可以固定食材。要装入3公升的水到水箱中，水面要刚好盖过马达喷流口。这个水量和马达配置是在节水的考量下，我们实验过解冻效率最好的。再用加热棒将水温调成20度，开启马达，请看这个水流，就是它能将水中的热快速传入肉品，产生热交换，缩短解冻时间。什么时候会解冻完成呢？先用手捏捏肉皮，如果觉得有些软度，就放在我们自制的肉皮软硬度测定仪。要下测重感，看看呈现量是多少公分，对照我们的资料库，就可以知道是否解冻完成。如果是300公克厚度2公分的肉皮，大约是小家庭一餐的肉量，在冻饮水的恒温20度下，大约只需要10分钟就可以解冻完成，可以开始煮肉了，不用再担心饿肚子了，而且肉产生的血水较少，表示肉的品质很好。但是要记得冷冻食材一定要放在密封的袋子里，以免让水跑进去影响肉的品质。用我们的恒温动力水流解冻，可以节省备餐时间，又可以吃得新鲜又健康。你也是家事高手，生活达人哎！谢谢大家。